横超如极电，追影若流光。慷慨成素泥，笑岔起清风。火云缠素手，花月映冰肌。野营凝荒谷，孤月窥焚心。自在素妙法，慈航度苍生。横超如极电，追影若流光。少侠，你没事吧？呀，小妖女，别走！少侠，替我打发他们好不好嘛？可真厉害，我果然没有看错。青梦花醒脑提神。有位前辈应该能治你的失忆，跟我来吧。心灵圣手，药到病除，说的正是老夫。这本秘籍你拿着，可务必小心些。既是故人之徒，老夫这个聚魂铃便给你吧。先去寻一只坐骑，再接着找师妹残魂吧。少侠若能寻回拓拓，我便将他赠与你。可算找着了，拓拓以后归你了，将他牵走吧。更多炫酷坐骑伴你一路同行哦。
大胆妖孽，我要你原形毕露。神光辉耀九州，三界谁主成佛？近日天书派掌门出关，阁下不妨去看看。少侠，能否帮忙找一下我那贪玩的探宝童子？谢大侠救命，还请大侠替我把寒铁带给主人。再去帮我打些寒泉水，我便要开始锻造了。打造之人不对，哼，不然你来试试。妖魔来袭，天书有难，还望少侠施以援手。多谢，还请少侠去帮帮长老他们。方妖孽，天书派岂容尔等放肆！残魂，且待本座去问问本门镇派神剑。多谢，还请少侠去帮帮长老他们。妖魔似是逃到天书谷的方向去了。小傻瓜，那是影魔，十分狡猾，得破了他的阵眼才行。
好吧，以后我们共尝九州。令师妹之事，小友可亲自去问金环神剑。哼，好个狡猾的魔修，还不速速现形！哦，这狡诈的魔修还有帮手，一起放马过来吧！眼疾此处，召唤红颜。金环，住手！此少年并非恶人。